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带大家真正的中国。今天是2024年12月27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一聊房地产。每日经济新闻报道说A 股一家电梯公司准备卖62套房。12月26号，康力电梯公告，为进一步盘活现有资产，优化资产结构，提高资产运营效率，公司拟出售盘活部分不动产，实际上就是要卖62套房。这62套房呢，在四川、江苏、浙江、江西、安徽、河南多省，这个账面价值4522万。为保证交易的顺利进行，提高效率，拟授权公司经理层全权代表公司，根据市场行情择机办理出售事宜，并签署相关协议及文件，办理过户手续。首先一个这个康力电梯它哪来的这么多房子呢？这个没有报道，但是我想这房子很有可能一部分都是引来的。第二个，康力电梯为什么这个时候卖房呢？康力电梯今年前3季度营收和净利双下滑，公司营业总收入28.77亿元，同比下降 7.9%， 规模净利润2.82亿元，同比下降 19.6%。第3季度营业收入10.19亿元，同比下降 16.7%， 规模净利润1亿元，同比下降 12%。最主要的截至3季度末，公司经营现金流大幅下降 55% 至 2.59亿元，就是经营现金流就是卖电梯维修电梯这一块的下降了 50%， 说不好听的就是现金流要有断裂的趋势主要原因呢是公司受房地产整体行业状况影响，公司销售及销售回款受到了一定的影响，也就是东西卖出去了，钱回不来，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东西就卖不掉，你现在房地产这个样子，你电梯卖给谁呢？另一方面，公司去年开具的银行承兑汇票本期到期支付的金额较大，也就是现金支出比较大，所以没有办法只好卖房弥补这个现金流，卖资产。从这个新闻咱们就看到，实际上上市公司不止康力电梯一家，还有很多其他的公司手上有房产，这个时候他都会把房子拿出来卖，被逼的没有办法，因为他们要现金，主营业务现金流萎缩，那他只好卖房子来补助。大家想一想，越来越多的公司把自己手上的房产拿出来卖，那是什么一个场景？房价压力越来越大，大家卖房子是为了改善现金流，所以这个时候他在价格这一块他就不能死顶，他以卖出去为主要目的，这个卖出去了他才有钱回来。开发商也在卖房子，这些手上有房子的上市公司或者其他的公司也在卖房子。大家再想一想，还有很多缺钱用的个人，对吧？也得把房子卖掉还债或者干这个干那个，有的是把房子卖掉，把那钱要润到国外去。所以总体趋势比较明了，就是在经济下行的时候大家赚钱难的时候，尤其主营业务不赚钱，开餐馆的不赚钱，卖电梯的不赚钱，但是大家都要花钱，越是这个时候越在卖资产，而且越没有人去买，大家都勒紧裤腰带，那你说这个房地产市场会是什么个走势？我想这个结论不难得出开发商为了卖房子，那可是什么招都使这个大家恐怕都是略有耳闻经常看媒体报道看新闻，开发商为了卖房子那是八仙过海各显神通只要能把房子卖掉，什么招都得用。这个浙江金市他有个报道说，在上海工作的李女士遭遇买房杀猪盘，房产中介冒充高富帅，以谈恋爱送房为名，带李女士到浙江嘉兴平湖独山港镇兰亭景园楼盘零首付购房，房产中介拿到20万的佣金，随后便人间蒸发，房子总价107万，二手市场却只值50万，就是腰斩还不止这样的故事我们平时调侃总觉得离我们很远，好像那么不真实，但是现实生活中偏偏有。大家看视频对调民生，维护公平，这里是小夏热线。碰到民生方面的问题，您首先可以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0578690860，或者是通过我们的官方微信和官方微博跟我们取得联系，我们来帮您维权。这2天呢，我们在持续关注这么一件事儿：上海的一位李女士遭遇到了所谓的叫卖房杀猪盘。李女士原本以为自己能够收获一段爱情的，但谁能想到在对方的一通欺骗之下，在浙江平湖买了一套房，还背上了90多万的房贷当时呢，在这件事呢，我们总结起来呢，主要是4点。首先，第一点就是房产中介的利欲熏心，还有开发商的违规操作，还有呢就主管部门的监管缺失，以及银行放贷的审核不严。最近呢，我们又再次接到了李女士的电话，她说当时给她办理房贷的叫邮储银行平湖市支行呢，给她打来电话，说愿意协助她和开发商进行协商。那是不是说这件事儿有转机了呢？上午，记者再次来到位于嘉兴平湖独山港镇兰亭景园小区的门口，见到了从上海专程赶来的李女士。
李女士表示，新闻播出之后，她接到了邮储银行平湖市支行打来的电话，说是愿意帮助她与开发商进行协商。不过，李女士在小区门口等了1个多小时，就是没见到银行工作人员的身影。上周五的时候，银行这边给我打电话，他说让我这周到这边，然后他带着我跟这个开发商去协商。我就说我今天早上会过来嘛，我说我们10点钟约在了这个楼盘这边。然后今天早上我到了之后呢，就联系就之前联系我的银行的人员对接的人员，他就一直联系不上。李女士说，在这1个多小时时间里，她给邮储银行平湖市支行打了不下几10个电话，但是电话始终是无人接听。明明约好了时间，却被放了鸽子。李女士相当气愤。你好歹接个电话呀！你如果说有事儿啥的，你接个电话发个信息都可以的，都能理解。你完全都什么信息都没有。而就在李女士与记者交谈时，又有一位兰亭景园的业主陈先生向记者表示，他来自河南，目前也在上海工作。今年中旬，他听信了销售的宣传，从上海赶到平湖，花79万购买了兰亭景园的一处房产。谁能想到房产正一办好，当初接待他的房产销售就不见了，而当初的承诺也是一直都没有兑现呐。您当时买房的时候，他承诺有哪些东西？首先第一个，返费。返费是什么意思啊？就是我79万，就是低于这个价格，我再给你返一点。都说没有，我们私下谈的。就是差不多返6万块钱，再给你返6万块钱。对啊，还有呢？还有装修，精装修啊，给你房子要精装修啊。对。然后呢？然后孩子上学，孩子可以包上学是吧？啊，对。就在这个附近的学校能够入学是吧？对对对。那现在他当时承诺的有兑现吗？没有，一个都没有。电话那天来这里11月10几号左右，打电话报警去售楼部，然后干嘛啊？之前电话还能打通，然后那天报完警之后，在这里回去晚上电话全部拉黑了。陈先生告诉记者，当初他购房最吸引他的卖点就是销售承诺会安排他的孩子在平湖入学，但是现在当初销售连人影都不见了，所谓孩子包入学的承诺，现在也变成了空头支票。不管是李女士也好，还是这位陈先生也好，他们的遭遇是不尽相同。一边是伪装高富帅，给他摆下卖房杀猪盘；一边呢是为了推销房子，随便的画大饼、瞎承诺，最后人是一走了之啊，什么承诺都没有兑现。那么对于这件事儿，开发商这次又能够给出什么样的一个回应呢？接着往下看。李女士和陈先生都表示，其实呢，为了房子的事儿，他们已经多次来到兰亭景园的售楼处。从11月底开始，这个楼盘原来的销售团队就已经全部撤离，只剩下一些客服人员和财务人员，啥问题都是一问三不知啊。我们领导今天不在呀。他当时买房的时候说是给他有我不清楚这些。类似遭遇的还有上海工作的陈先生，他花了79万在这个小区买了套房，销售承诺他返佣返款6万，然后还安排孩子上学，然后精装修等等。等到房子办完手续，房产证一拿，人就消失了。然后等到你找开发商，开发商说我不知道这事，推得干干净净。记者查询开发商叫平湖市元成房地产开发有限公司，发现该公司由于涉及10几起商品房预售合同纠纷和金融借款合同纠纷，已被多个单位和个人起诉。说来说去就是卖房子难，房子难卖，所以他只好用这些下三滥的招。我们再看这是广东广播电视台报道他说深圳楼市再现买1送1促销，深圳楼盘买住宅送价值180万公寓。近日深圳市场流传一张房买1套送1套的促销广告，在广告中除了楼盘名称，其余相关信息十分全面。记者向多位福田梅林片区的房产中介经理咨询，得知该楼盘的具体名称后，致电项目销售中心，销售人员表示，目前该项目的住宅部分折扣幅度是备案价86折，主力户型建面110平至133平，45平方米主力户型预售价在180万元左右。如果购房者选择以原备案价的价格购买住宅，就可以送1套45平米寓。销售人员表示，综合算下来，还是买1套送1套比较划算。他这个文章比较长报道这个新闻
新闻说明什么呢？深圳楼市买一送一促销，我记得以前东莞是这样，买一送一，有这个开发商啊搞这样的活动，怎么轮到深圳搞这样的活动呢？只能说啊，这个深圳的楼市啊，恐怕不像媒体还有中介宣传的那么火热。一旦楼市火热，它没必要搞买一送一啊。所谓的买一送一，就是你要买一套的话，那就8、6折；如果你要原价买，那就付钱多嘛，他给你送一套45平的公寓。只能说啊，这个楼市去化呢，房子其实不好卖，要好卖干嘛赠送呢？但是对韭菜来说啊，宁愿要，如果你非要买房子，你情愿8、6折买一套，千万不要原价买，然后送你一套45平的公寓。表面上核算啊，实际上公寓和这个普通的住宅还是有区别。最近啊，深圳的二手房比较火，但是啊，网上也传出啊，有深圳的业主卖房啊，他卖房子，但是遇到买家高贷而被这个警察调查。什么叫高贷呢？比如说啊，你这房子你跟人家谈好是300万，然后那个买家他找人评估是按500万去贷款，500万他比如说首付15%、20%的话，他也能贷400万，他贷了400万，然后给卖家付300万，他还倒拿100万，倒拿100万，这里面就有空间了。如果这个房子这个买家他到时候他按揭贷款还不起，不要了，房子你银行拿走，反正人家是老赖了，然后他这100万已经自己拿着花掉了，你说这爽不爽？实际上这个对卖房的业主来说啊，这属于配合人家骗贷，这也是犯罪。所以如果你卖房遇到这种要求的，一律不是配合，没事就没事，一旦有事这就是大事，这个可不是一般的民事诉讼啊，这个可是刑事责任，对吧？现在为什么二手房这么火？有一部分原因就在这里，当然了，还有一部分原因就是倒贷的，就是他以前是通过经营贷买的房，这也有很大风险，现在也把他自己买的，现在倒到他老婆手上，或者倒到他别人身上，变成正经的这种按揭贷款，因为现在按揭贷款也只有3%年期，这种实际上是没有交易，对吧？没有这个买卖，但是他要制造买卖，完了之后通过按揭贷款把那边的这个相当于经营贷给他还掉，这就是二手房火热的原因之一。二手房越火的城市，它二手房一直火下去，倒贷是一个原因，还有就是这种投机取巧的，准备叫薅羊毛的撸贷，这就是撸贷款。如果撸完之后这房子涨了，他再把这房子一卖，他又赚钱。房子跌了，我这不要了，给银行，反正我这100万拿到手了。所以说来说去啊，这个银行的风险也不小，银行的风险什么时候释放呢？这个天知道，反正越往后啊越危险。我们再看看这个《华夏时报》啊，报道了一个业主啊在北京买房的遭遇。这可是北京啊，说业主判房产证14年，房企老板因非法经营罪被判刑。这是《华夏时报》报道，说我丈夫的房子也没有房产证，我一辈子没有一套属于自己的房子，荣景公寓是我唯一的希望。我是2009年底买房的，一晃过去14年了，有生之年我还能不能拿到属于自己的房产证？67岁的鲍女士对华夏时报记者说目前北京市房山区琉璃河镇荣景公寓约有600户拿到房产证，鲍女士是其中之一。这一晃就14年啊！北京市房山区琉璃河镇荣景公寓业主李女士一直在期盼能拿到房屋产权证。今年已经67岁的李女士很惆怅，很迷茫，她不知道这张期盼已久的房产证有生之年还能不能盼到。思绪回到14年前，李女士清晰记得2009年底，在北京市丰台区六里桥附近，一名房产销售热情地塞给她一张售房宣传单，上面清晰地印着几个大字：70年产权。如果不是大产权，我肯定不会买。一是那个地方有些偏僻，再一个当年3000多元的每平米，价格也不低。李女士内心很委屈。2014年房山琉璃河镇2009年了，14年前3000一平米，那地方太偏了。李女士购买这套房总面积66平米，总价约24.5万元。她说这笔钱是我们老两口多年省吃俭用积攒的辛苦钱。据这个李女士说当年她跟随相关销售人员来到房山区琉璃河镇荣景公寓项目处时，相关人士曾信誓旦旦承诺一定有房产证，还拿出荣景公寓先前已下发的房产证给她展示。看到对方展示的房产证，她开始深信不疑。李女士说彼时荣景公寓1号楼、2号楼早已建好，居民
民已入住，相关销售人员拿出了大红房产证，可能就是这2栋楼某一处房屋的。但李女士万万没有想到，虽然同在荣景公寓小区1号楼、2号楼能发下房产证，但其他楼栋却迟迟不能实现。这个李女士告诉本报记者，荣景公寓一共有10栋楼，一共600多户，除了1号楼和2号楼，其余8栋楼都没有拿到房产证，大概有500-600户。那么荣景公寓房产证为什么一拖10几年，对吧？1号楼、2号楼有房产证，那剩下的楼没有房产证，到底是什么原因呢？荣景公寓的开发商是荣鹏公司。近期说华夏时报记者采访了公司副总经理王玉明，王玉明表示荣景公寓1号楼和2号楼属先建售卖而后审批的，就是先涨后奏1号楼、2号楼建好了，然后再去审批，可见多乱嘛。然后公司老板天真的以为这种模式可以复制，那后面的楼他也是先建后批，但后来政策变了，这种方式不再符合要求。因为荣景公寓的问题，公司老板曾被定为非法经营罪而被判刑3年半，公司也交过2000万元罚款。荣鹏公司对于荣景公寓的房产证问题其实是有心无力，目前公司不仅没有业务，且已负债累累，连员工工资发放都很困难。荣鹏公司迄今已经7次成为最高人民法院所公示的失信公司。知情人士给本报记者提供的北京市高级人民法院刑事判决书对荣景公寓问题更详细的阐述。上述判决书显示1999年被告人臧长全等人注册成立中荣公司，同年12月中荣公司以出让方式取得北京市房山区琉璃河白庄村东义宗土地的国有土地使用权。2009年8月至2010年7月，荣鹏公司在未取得立项建设用地规划许可证、建设工程规划许可证、施工许可证及商品房预售许可证等批手续，且未变更土地用途的情况下，在该地块上私自开工建设，名称为荣景公寓的居民住宅楼8栋及附属楼栋1栋，共建成房屋615套及地下室134套。项目在建期间，北京市规划委员会于2009年9月、2010年6月2次对其下发违法建设停工通知。2011年至2012年间，北京市房山区住房和城乡建设委员会以及北京市房山区城市管理监察大队先后多次对其下发行政处罚决定书以及限期拆除决定书。荣鹏公司明知荣景公寓系违法建设已多次处罚的事实，在臧长全的授意下，于2009年至2012年向社会公开销售，共计销售房屋605套及地下室120套，销售总金额人民币1.9亿余元。上述判决书显示，上诉人臧长全违法经营罪，判处有期徒刑3年6个月，并处罚金人民币2000万元。这一下买房的人就惨了没有房产证这恐怕这个证是拿不到的。实际上这些业主应该是告这个开发商要退钱赔偿损失，但是这个开发商呢已经是负债累累，政府呢应该把这剩下的几栋楼要拆掉，这是按照法律应该这样，因为你这是未批先建的。但是呢，说拆哪有那么容易？现在600多户住在里面，拆恐怕也拆不了，退钱也退不了。那开发商就那样，早就失信了，那只能是这买房的倒霉，就这么耗吧。你想办房产证那是不可能，什么手续都没有。所以说这些业主买房的悲惨经历实际上就是告诫我们，买房一定要小心，叫五证齐全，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要买房的话，最好是目前要么是现房，要么是央企开发的房子，这是被逼无奈。其他任何开发商呢，他都有可能会倒闭资不抵债，到时候你打官司也没用，他没钱还给你。韭菜买个房，到处都是坑这叫防不胜防。今天讲的都是一些买房的人有可能会遇到的坑现在毕竟有一些刚需房很着急想要买，那么你就要擦亮眼睛。现在房子难卖，开发商正在垂死挣扎，所以什么情况都有可能会遇到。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